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小马视频，我是小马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学习 HTML 的标记，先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。第一个呢是 H1 到 H6， 它是由六个标记组成，它表示页面或者文章的标题部分。接下来的 header 呢，它是指的头部区域，一般可以指页面的头部区域，也可以指文章的头部区域，是非常常用的一个标记。接下来的 footer 标记呢，它是脚部区，可以指定页面的脚部区域，也可以指定文章的脚部区域。最后一个 address 标记呢，它是指的网站所有者或者是博客作者的联系方式、地址等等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具体看一下每一个标记。首先是 H1 到 H6 标记，它呢由六个标记组成，它是各个区块的标题，根据标题标识的数字不同呢，显示的字体的大小也不同，当然呢，代表的意思呢也不尽相同。H1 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标记，它呢一般用于整个网页的内容，而最小的 H6 呢，它是最底层的小标题，仅仅说明文章一部分的内容等等。我们呢在实际应用过程中呢，应该根据页面的情况使用不同大小的标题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简单的例子，就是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呢是一篇普通的文章，然后在文章的 header 部分呢，咱们大家注意看，这个地方用到 H1。说明这是整个网页主要内容的标题，作为 SEO 工作的一部分呢，这个内容也推荐大家写到页头的 title 标记里面。这篇文章还有两个 section 的标记，这两个 section 标记里面呢，各自又有自己的一个副标题，分别用 H2 表示，它的重要性呢，当然就不像页面标题那么的重要，分别描述这篇文章的各个区域的自己的内容。当然，根据文章的情况，如果还有更加详细的部分的时候呢，咱们还可以用 H3、H4 等等的副标题进行描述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个标记 header。header 标记呢，它是表示文章或者区块的头部部分，通常呢与 H1 到 H6 的标题标记呢配合使用，在页面导航、文章结构描述等场合呢最为适用。咱们先看一下文章头部的例子，大家请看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我给大家定义了一篇简单的文章 article。在 article 的头部 header 部分呢，咱们有文章的标题和文章的发表日，通常呢 header 和 H1 等等这些个头部标记呢配合使用，大家请不要忘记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页面导航条的例子，大家请看，这个导航条的副标记是 body， 在 body 里面呢套上一个 header， 说明这个 header 是对整个页面的头部进行描述，然后描述内容呢有一个导航条 nav， 然后里面呢是各个的导航内容，这样来表示我这个导航是在页面的头部区域进行描述的。写法呢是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大家在写网页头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住加上 header 标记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咱们再看下一个标记 footer。footer 标记呢与 header 标记正好相反，它是表示文章或区块的脚部区域，比如说描述作者的信息、文章出处、URL 链接等等。咱们看一个例子。咱们大家请看，在 footer 标记里面呢，我这里面定义了两项，一个是作者，一个是网址。由于我认为作者的重要性大于网址呢，所以我作者的这个标记用的是 H3， 而没有用普通的 P， 这个呢来提高内容的这个重要度。好，接下来是今天最后一个标记 address。address 标记呢，它一般用于联系方式的描述，比如说地址、住所、邮件信息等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address 标记的写法。通常 address 呢，我是把它写到 footer 标记里面，一般出现在页面的下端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内容，非常的简单，仅仅是一些普通的 HTML 的描述。不过在这个地方呢，咱们要把咱们的联系方式或者说网站的联系方式写进去就可以了。好的，以上呢就是这次视频为大家分享的所有的内容啊，不知道您听明白了没有？也欢迎大家呢留言和我讨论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